OK，下面呢我们来进入高等数学的学习。那么高等数学里面最基础的东西就是微积分，我们先学微积分。那么这个教程的名字呢叫做极速傻瓜微积分。为什么叫极速呢？因为我会在1个小时内，近短时间，告诉你这个微积分它最本质、最核心的东西。那么傻瓜就是不要求你有什么这个高等数学的基础，只需要中学数学，甚至只要初中数学就完全听得懂。那么因为这个教程它本身比较短，它不可能面面俱到，不可能讲到这个很多的细节。但是呢，其实我并不建议你从这个很多细节开始学，因为你要是从那样开始学的话，你最开始会接触到很多复杂的概念，比如说什么可微可导啊，左可导右可导，左极限右极限这个乱七八糟，对吧？你学完之后觉得很枯燥，觉得没啥用，对吧？而且也可能有时听不太懂，然后呢你就坚持不下去了，所以我们就直接这样，我们从用微积分解决现实生活一个问题开始，告诉你微积分的威力，而且与此同时呢，在这个过程里边，我告诉你微积分整体的它的脉络，它的本质内容是什么。那么我们解决什么问题呢？就解决这个圆锥体的体积，对吧？圆锥的体积呢，我们高中学过公式是什么？1/3底面积乘以高，对吧？我们就拿图中这个圆锥来说事儿啊。这个圆锥它的底面呢，底面半径，对吧？是 r，我们不妨把这个点叫 b， 这点叫 a， 然后它的高呢就是 OB， 对吧？是 h， 高是 h， 那么它的体积应该是1/3底面积乘以高，底面积是派尔方，高是 h， 对吧？所以说这是它的体积。然后呢，但是你这公式可以背下来，对吧？但是你还是不明白这1/3怎么来的，琢磨半天也琢磨不明白，这个也很正常。其实你要没学过微积分的话，其实很难琢磨明白这1/3怎么来的。那么我就来看一看微积分怎么解决这个问题。它的思路呢，其实也非常简单。就是说这个圆锥整个我不会求，但是我可以先把它切成饼，切成一个个小薄片儿，小圆片儿，非常薄，要多薄有多薄哈。然后呢，这个每个小薄片的体积我会求，小薄片就是体积就是什么呀？底面积乘以它的厚度嘛，对吧？这个很好求。然后呢，把所有的小薄片的体积加一起，不就圆锥的体积嘛，对吧？那么我们就按这思路来搞哈。这个小薄片哈，我们来看一看。我们看其中的一个小薄片，这一刀已经切好了，我这已经画好了，切了好多刀。这个每个小薄片它的厚度都一样，而且都非常薄。那么我们单独拿出来一个小薄片来看一看，比如说红色这个小薄片，对吧？那么它的厚度是多少呢？我们在这画一画，它的厚度对吧？是这个对吧？dx 怎么理解？这个符号之前没见过，这是高等数学里面非常重要一个符号。这个表示 x 的微小变化。那么微小有多小？就是非常小，要多小有多小，这叫微小变化。然后呢，当然如果是dy 的话，就是 y 的微小变化；dz 的话，就是 z 的微小变化。所以 d 这个东西，这个字母，它的作用就是什么呀？作用就是微小变化。OK，那么然后呢，我们把它擦掉哈。我们来看一看这个饼的厚度。现在我们知道了，这个饼的厚度呢是 dx， 但是它的面积是什么呢？现在求面积，先求半径，对吧？先求半径。那么这样，我们在切这些刀的时候，其实在 x 轴上留下了很多痕迹。比如说这个点的横坐标，我们不妨把它叫做 xn。那么它右边这个点的横坐标，我们不妨把它叫做 xn 加1，对吧？那么我们说这个 xn 加1减去 xn 应该就等于 dx， 对吧？那正好就体现了这句话嘛，对吧？ x 的微小变化嘛，就是从 xn 变到了 xn 加1嘛，所以它俩相减应该正好等于 dx。那么我们拿出来这个红色的直角三角形来看一下，对吧？拿出来它看一下，别把它拿到这儿啊。来看这块是 xn， 对吧？图里标好了。那么这个问号是多少呢？这个问号其实就是我们这个小圆片它的半径，对吧？这样把它延长到底面的话，我们说底面半径是 r， 对吧？圆锥的高是 h， 那么利用相似三角形，这个问号比上 xn 应该等于 r 比上 h， 因此呢，我们就能知道这个问号等于 r 比上 h 乘以 xn， 对吧？这个问号我们刚才说过是这个饼的半径嘛，所以这饼的体积其实就可以求出来。饼的体积就是饼的面积派 r 方 rvhxn， 就是半径的平方，再乘以它的厚度是 dx， 对吧？饼的体积求出来了，但是这只是一张饼，对吧？有好多张饼，你还得写，对吧？
比如它右边这张饼，我们说绿色这张饼吧，比如说绿色这张饼，对吧？那么它的体积是什么呢？其实依次类推就行了。派，这是半径是 r 比 h， 但这个 xn 变成 xn+1了，对吧？的平方，再乘以这个 dx， 厚度还是 dx， 对吧？那么右边还可以写很多，左边也还可以写很多。那你总不能就是，因为我是饼特别薄，对吧？你要写的话，你写一辈子也写不完，因为它太多了，怎么办呢？我们给它进行求和，用一个公式来写。这公式，我们说求和，对吧？求和的英文单词是什么呀 ？sum 是吧 ？sum 我们把首字母拿出来 ，s 拿出来，给它拉长，给它拉长。那么这个符号呢，就是著名的积分符号，积分符号。那么对什么求和呀？对这个东西求和。派 r 比 h，xn 注意啊，变成 x， 然后这个 x 是从多少啊？我们来看一下上面这个图啊，从0到 h， 对吧 ？x 是从0到 h。那么当然这个 xn 这个角标我就不写了，它的平方。一般这个0到 h 我们写到哪儿？写到这儿，0到 h。那么就表示这个 x 它里边这个 x 的范围是0到 h， 然后后面接着写这个 dx。OK， 那么这个就是我们这很玄乎这个形式哈，就是我们常见的，其实这个微积分里面积分它的公式的形式的来历。那么下面呢，我们就要算一下这个东西它怎么算啊？怎么算？我们来这样化简一下，先化简一下。那么它是还是从从0积到 h， 这是派 r 方 h 方对吧 x 方 dx 对吧？那么这个东西是个常数，我们把它放在前面来，这就变成了派 r 方比 h 方，后面仍然是积分，从0积到 h， 这个0到 h 表示 x 的范围哈。OK， 就这么个东西。然后到这一步你又不会做了，对吧？怎么办？这常数当然不用想了，主要是后面这一块，这个东西等于什么，对吧？那么这样啊，我可以首先写一个东西，对吧？等于它，我可以先告诉你它成立，对吧？我们先看一下为什么它成立哈，怎么理解它？我们说 dx 表示 x 的微小变化，对吧？这个 d1/3 x 三次方等于什么呀？理解成什么？理解成1/3 x 三次方它的微小变化，对吧？那么我们理解了这个式子之后呢，我们来看一看为什么它成立。为什么这个式子成立？这个式子等价于什么呀？等价于 d1/3 x 三次方比上 dx 等于 x 方，它的等价对吧？我们来看一看为什么它等于 x 方，为什么它成立？我们来看一看啊，那么 d3 x 三次方就是3 x 三次方的微小变化比上 x 的微小变化，对吧？等于什么？那么我们说 x 如果发生变化了，这个3 x 的三次方肯定也会发生变化，对吧？那么它的变化是多少呢，对吧？我们说哈，如果 x 是从这个 x 变到 x 加德尔塔 x 的话，那么x 三次方呢，是从x 三次方变到了什么呀？x 加上德尔塔 x 的三次方。这你念 dx 也行，念德尔塔 x 也行。因此那个x 三次方它的变化是什么？就是x 加上 dx， 这是三次方哈的三次方减去x 三次方，对吧？下面还是 dx， 就是 x 的微小变化。那么把上面展开，我们来看看是什么。上面是1/3这个东西，二项式定理给它展开，它应该是 x 三次方加上3倍的 x 平方 dx 加上3倍的 x 乘以 dx 的平方，对吧？然后再加上 dx 的三次方，对吧 ？OK， 它呢再减去x 三次方，然后呢再除以 dx。那么我们来看一看这个，接着化简哈。接化简之后，其实这一项可以消掉，这都是x 三次方，就可以消掉。这个1/3我们给它乘到这儿，剩下的就是 x 方 dx 加上 x 乘以 dx 的平方加上1/3 dx 的三次方，再除以 dx 对吧？除以 dx 的话，其实就我们直接约掉吧，把这 dx 划掉，
这个变成一次方，这个变成平方，对吧？变成平方等于 x 方加上 x 乘以 dx， 对吧？加上1/3 dx 的平方，对吧？那么这个东西等于多少呢？这个东西等于，我们说哈，这个 dx 是 x 的微小变化，这个微小是多小？要多小有多小，对吧？所以这玩意儿是不是也特别小啊？它乘个 x 还是特别小。那平方之后就更不用说了，也特别小，所以这两项可以直接省略。所以呢，我们就得到剩下的就是这个 x 方。因此我们就验证了这个式子，上面这个式子，就说它确实是 x 方。OK， 那么验证了这个式子，实际上也就是说验证了这个式子。那么验证了这个式子的话，这个就好办了，这就变成什么？0到 h，x 方 dx 可以把它变成 d1/3 x 三次方，对吧？那么来看一看，这式子是什么意思？把1/3 x 的，就是 x 从0变到 h 的时候，对吧？你把1/3 x 的立方，它的所有的微小变化，对吧？都给它加到一起，都给它加到一起。那么你看啊 ，x 从0变到什么 h， 那么1/3 x 三次方呢？是不是从0就变到了1/3 h 的三次方呀？因此对吧？因此这个你把它所有微小变化加到一起，就是它整体的变化呗，就是 x 从0到 h 的时候，这个1/3 x 立方整体变化呗。所以它应该是什么呀？应该就是它减它，对吧？也就是1/3 h 的三次方，对吧？那么当然我们如果再乘上前面这个东西的话，应该是什么？应该就是派 r 方除以 h 方再乘以这个东西，就是1/3 h 的三次方，应该等于1/3，这个约掉，这个变成一次，对吧？1/3派 r 方乘以 h。OK， 这个呢就是我们上面，你看啊，我们上面这个公式是不是就是它呀？高中背过的公式，1/3派 r 方乘以 h 嘛，对吧？这是1/3派 r 方乘以 h， 所以我们验证了高中那个公式。那么其实这个就是很直白的一个解释的这个过程吧。那当然中间有个很关键的东西啊，就这个东西，这个东西就涉及到了导数的概念。那么后面呢，我们可能再更详细的来讨论一下，因为这次我事先告诉你，对吧 ？x 方乘以 dx 等于 d1/3 x 三次方。那么我不告诉你怎么办呢？对吧？那你就是我们得系统的学习一下，你怎么从这个形式变到这个形式，这个就是我们后面要研究的这个导数的概念。我们现在可以举几个例子，比如说，实际上这个 xn dx 它等于什么呀？等于 n 加1分之 x n 加1，前面加个 d， 对吧？这是有公式的，类似的公式有很多，但是如果你把这个公式都背下来之后，你就会做这样的题。那么后面呢，我们再介绍一些更细节的内容。那么这一部分就先讲到这儿。